哎呀，这俩还干一块了，我操！这就这车限量是吧？
走了。上后边检查了吧？走的。哇，走的像这个。哎，这样还带你的啊？这都是干活我累的嘛。饭又没了。我看有出压力了，出压力了，不行。哇，什么？还没用完。走去吧，走还走完，凶走了。检查车的路啊，怪丢人的。总容易挖走了。